上翘下，吃个软皮的，我都没开背，但是不开背的全都翻车。软皮的就扒着吃吧，我就不洗了。哎，馋这个馋好几天了。嗯，不过忘带小苹果了。这是我昨天腌的，昨天腌的，今天吃有点咸，这个东西不能腌太长时间。但是生的虾就是比熟的虾好吃，真的是特别鲜。这要是有个小苹果配哈，这老字了。大型翻车现场。虾是好虾，嘴不是好嘴。